首先我们暖身的时候是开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把手放开。为什么要握拳呢？因为我们第二套有前滑在里面，手才不会麻。所以到这边的时候又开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的时候，他会讲托天三焦，就是我们第二套的第一式。托天三焦，你手在这边接过来，转身到右边，右边的时候就开始算拍式，从这里1、2、3，手心向外，4往上，5低头，再提起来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每一个动作做4个8拍。现在我连续做一下，让你们注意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个8拍，再换边，换到左边。左边的时候，手掌又要握拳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间奏，然后再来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哦，这也是要做4个8拍，尽量我们手要往上仰，往上升。这个往上升呢，就是要拉我们淋巴线。我们第一套的时候有做1、3、5的动作是往前，再往上往后仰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个托天三焦来代替我们第一代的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防癌健身操，第一式托天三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变换方向，再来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个动作是回身腕前，回身腕前就是我们第一套有做转头1个8拍，那现在我们要回身腕前，手再握拳下来，握拳也是1个8拍，6、7、8，这边手再转1、2、3、4的时候，手尽量往上拉，下面往下压，你的头要转过来，看你的后脚跟。可以看到你的后脚跟的时候，在5、6、7、8，用力拉，用力压，好，这边右边看完再换，每一个动作都要做4个8拍。这再换过来的时候，有1个8拍，5、6、7、8，再1手再转过来，2、3、4的时候，手就要一定力量在上面，左手边在下面，头要看后面的后脚跟，看到你的后脚跟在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是第二个动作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回身望拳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变换方向，再来一次，1、
第二个动作做完，在间奏，他会讲，在间奏的时候会说大火手印，再一个8拍，再上来1、2、3、4的时候，手要把这个手压在这里，5、6、7、8，这所谓大火手印。大火手印是治疗我们的手上的末梢神经。还有带动脚的后脚跟，还有你的膝盖，还有属膝这个地方要注意，一定要拉开，力量把它拉开。前面弓步一定要压下来，把身体坐下来，来把这个手压紧。好，这个是治疗我们跟第一代一样，好，在治疗我们的肩膀、末梢神经，拉开我们的淋巴腺，带动所有身体的健康。这个也是一样，右脚做4个8拍，再手拉开，间奏1个8拍，再拉起来，再换左边，也是一样，这里4、5、6、7、8，这间奏以后，这边也是一样，做4个8拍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第3式大火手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变换方向。再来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箭在弦上的治疗，代表我们第4的时候有一个弓步转肩的前面，它一定要把淋巴先拉开，所以它1、2、3、4的时候上来，再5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也要4个8拍，再回来，手再打开，1、2、3、4，又换左边。右边4个8拍，左边再4个8拍，尽量要把这个拉，尽量这样拉直，也是要拉我们的淋巴腺，好，这边也要动我们的淋巴腺，动它的末梢神经，才能延伸我们第一代，好，第一代做得很健康，然后第2代很俏丽，所以叫5、6、7、8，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变换方向，再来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间奏1个8拍，再上来就换弓步转肩，就跟我们第一代的第4个动作一样。所以这个手拉开来的时候，1、2、3、4，拿起来，5、6、7、8，再过来，尽量扩你的胸部。这扩这个胸部也是一样，治疗我们的50肩，告我们的心肌梗塞啦、肺部啦，好，拉这些的淋巴腺跟末梢神经，所以务必要记得，它是1、2、3、4、
5、6、7、8，再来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右边做4个8拍，回来再换左边，换左边的间奏，同时手也要再软合一下，1个8拍，再拱到前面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个动作比较难，你们要注意一下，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弓步转肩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变换方向，再来一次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夹背扣胸，这个夹背扣胸会比较困难，你尽量允许之下，两手放在背后，这样子。假如不行的话，你就要把手结起来，放在你的腰部就行。可以就弓上来，不可以就换下来。所以我们这个再做一下，就是夹背扣胸，手在后面，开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要做4个8拍。4个8拍以后，在中间又一个间奏，1个8拍，上来1个8拍就要换在后面，再换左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夹背扩胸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变换方向，再来一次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我们第6个动作做完，我们要接第7个动作是左右红眼。左右红眼也是1个8拍，你们注意听音乐就有1个8拍，然后左右红眼的时候，手就要往后面。在后面的时候呢，你可以拉上的话就拉起来，不可以拉起来的时候，你的右手要放在你的脖子，左手放在你的腰部。换的时候就跟我们第一代一样，尽量直线弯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个弯的时候也是一样，我们先右边弯，右边要弯是要拉我们这一条整条的淋巴线跟属膝线，所以一定要拉直的，不能前弯后仰，一定直的拉过来。1、2、3、4、
拉到紧，5、6、7、8，哦，这也要做4个8拍，做完一个间奏，也是一个8拍，5、6、7、8的时候，在左边也是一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记住。你的手跟手能拉的话就拉，不能拉的话一定要放在脖子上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左右逢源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变换方向，再来一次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8是脸部轻盈的时候，快点把你的毛巾拿起来，跟我们第1代的第7式一样。这是第8，手尽量往上握前，要握住这个前的地方一定要握紧一点，往上升，然后脚步一脚步可以停留4拍或者8拍都可以，再往前走也是一样，一步停留4拍。或者8拍，总共有16步，你可以走8步，也可以走16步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脸部轻移，1、2、3、4、2、2、3、4、3、2、3、4、4、2、3、4、5、2、3、4、6、2、3、4、7、2、3、4、9、2、3、4、10、2、3、4、向后转身，再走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2、2、3、4、3、2、3、4、4、2、3、4、5、2、3、4、6、2、3、4、7、2、3、4、8、2、3、4、好，我们接下来是讲第9式，顶天立地。你要先从右边，45度的右边，脸部，然后手再拿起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个动作是全身都要动，所以你要手拉住握前，然后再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右边4个8拍，换下来间奏1个8拍，再转左边，又要开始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也要做4个8拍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顶天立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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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
我们现在换第14，平地春雷手是毛巾要这样拿，记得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要做4个8拍，再转过来转身。转身时的第一个动作也是一样，然后要换左脚，所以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平地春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向后转身，再来一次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11式凤凰展翅，转身过来的时候，再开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也要做4个8拍，然后它又有一个间奏，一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开始换边，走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凤凰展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变换方向，再来一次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接下来12式天罗地网，一个间奏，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的时候，手就要转过来，跟我们与肩同宽的拉毛巾法一样，好，然后它会有音乐，天罗地网，开始从这边转，总共有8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第一个8拍。手尽量往后仰，往上升。第二个8拍再过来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我们的第2套就只有12式，最后。吸气吐气，很自然的，毛巾放在脖子上，就开始有音乐。这吸气的时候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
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总共有做3次。手举起来一个8拍，换下来也是一个8拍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连续动作。天罗地网。